所以啊，你看那个这个俄乌之战，他们都以为啊，我占领了你这个城市 city， 我占领，他以为占领的就是他的。在我们眼中看起来，真的是 game 游戏。在我们眼光看起来，根本就是游戏。这不是玩游戏耶，这 play game。这些人在玩游戏而已。执着、歧视、凡夫啊，都是一些蠢蛋。蠢，愚蠢的蠢，蠢蛋，全部都是一些愚蠢的蠢蛋，没有智慧，没有如来的智慧，如来的智慧明明跟你讲，全部都是一合相，你就是不相信，你还相信这一合相，还相信什么东西是你的？所以笨啊，你看那汉武帝，你看秦始皇做皇帝做得很舒服，就想长生不老。汉武帝还炼丹，秦始皇也是叫这个徐福啊去海外求仙丹啊，三千童男三千童女，结果去到海外去配对，他们秦始皇，你看他想做皇帝，做永远的皇帝。汉武帝也是好大喜功，哇，占领了好多土地以后啊，这个汉朝，你看汉人，你看最伟大的皇帝汉武帝。他要当神仙，永远不死，就不知道死了多少年。他也吃那个道士炼的那个丹给他吃啊，炼丹啊，炼那些丹丸给他吃，想要长生不老。没啊，释迦牟尼佛讲，前世一合相，贪着其事贪啊。都在贪，所以啊，修行人欲望越少越好，最好带淡泊，人要淡泊，不要强起豪夺。懂了这个道理，因为佛陀讲，但是。凡夫之人贪着其事，贪还是贪这个一合相的东西。所以为什么修行人能够心平气和，能够一切看淡，能够好好静下心来无念？因为你不贪嘛，不贪当然可以无念啊，你有贪念出来，你哪里能够无念啊？你无念啊，《正佛经》讲的无念也为正觉活宝，你没有那一种不好的念头产生出来，你念头完全空掉，这个时候啊，你就成就了真正的佛性显化。佛陀教我们修行是这样子的，你先明白这个道理，然后去实践，不贪着，
那鬼伯为什么要教你说，哎，这个你欠，你前世欠这个多少钱？啊，你要钱要给我给鬼伯。啊，当初他还去买那个乐透，看我们这个西雅图很多人中乐透，啊，他也叫同门赶快去买乐透，结果连一个中都没有。他甚至于买那个好像叫乐透的彩券啊，啊，分给大家这样子，大家分，希望能够中，都没有中。贪着其事啊，贪着其事啊。到了有一天你就知道了，身体都不是你的，还贪什么贪？所以告诉大家啊，今天这个《金刚经》的道理要听清楚了，不要贪着一合相，凡夫就是贪一合相，贪什么？房子、车子，贪什么？贪这个黄金、钻石、宝石，贪什么？贪你的外貌，长得很美，很那个，要他他美，他美不起来啊，就是这样，越来就越老。到时候就支离破碎，一把火烧了，什么都没有，空了，那时候就不会贪了。哎，还是会哦，那个灵魂还贪呢，那中阴还在贪呢。所以这凡夫之人啊，你如果懂得这个道理，你就不会贪着。那时候你可以显发你自己本身的佛性，这光明啊，光明毒药，非常的灿烂的光明，就毒药。